这个花椒蒸梨啊，很多人第一步就做错了。今天我把这个花椒蒸梨的正确方法分享给你。首先把雪梨加入清水，加入少许的食盐，用食盐把表皮搓洗干净，接着把雪梨三分之一处切开，然后用勺子去掉梨核，去的时候要注意不要去的太多，然后用筷子在梨的表面全部插上小孔，接着把花椒粒塞入小孔里，全部塞完以后像视频这样就可以了，然后在雪梨里面撒上一点食盐，再放入半勺的干百合，再加入少许的黄冰糖，接着再加入几粒枸杞，这个时候千万注意不要加水，用梨的原汤效果会更好，然后盖上盖子，上气以后大火蒸上25分钟。视频放到这儿，老弟又出来露脸了。老弟每天分享一道在家简单易做的美食，就希望家人们给我点个小爱心和免费的关注支持一下，老弟谢谢您了。老弟在这里祝您多挣钱少生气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。时间到，打开盖子看一下，这时候雪梨里蒸出了很多梨水，然后用筷子去掉花椒，再用刀把梨切成小片，这样的花椒蒸梨原汤原味，好吃而且特别的管用。家里有老人孩子的，一定要试试这个雪梨的做法。